本期视频由范道原创制作。云南丽江在全国是非常有名的旅游景点，以其文艺情怀和古风古色著名。然而近年来，很多人宁愿挨骂去日韩游玩，也不愿意去云南丽江旅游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丽江的美丽已经不再成为大家讨论的话题，丽江频出不穷的不良事件成为很多游客心中的阴霾，例如去年引起网络热议的丽江烧烤摊斗殴事件。说是斗殴，其实是一群本地人拿着酒瓶子砸一位女性游客。女生本是美好的年纪，去丽江玩了一圈回来，遇到暴徒，被打得遍体鳞伤，尤其是脸部，受伤程度真的是触目惊心，令人害怕。虽说被打伤的是属于极端事件，但其实不只是丽江，全国各地的景点的宰客的现象也是经常被曝光的。有新闻指出，宰客方式多种多样，有时稍不警惕就容易上钩，稍微不注意听了别人的劝说，乘坐小车被拉到小客栈过夜，很有可能就会被讹诈。还有找美女来骗男人的，让美女打着搭讪的幌子去找男人喝酒，被拉到酒吧里点上千甚至上万的酒，喝得真微醺之时，美女悄悄溜走了，钱包里的钱也拿去支付天价美酒了。这样的诈骗方式花样还很多，在这里就不一一列举了。不是说丽江或者国内景点不能去了，只需要告诫去外地旅游的朋友们，出门在外要保持清醒的头脑，在挑选餐馆和客栈时多打听一下可信度，上网查看一下评价和各种相关信息，确认没问题之后再预订和入住，不要听信过分低廉的住宿信息，以免受骗。如果不幸被骗，请及时联系当地警方，保存好证据，保护好自己的人身安全。